大学一书是四书中的一环，是立身治世的书，曾子所作，书中分八条目纲领。今天后学针对济公活佛师尊注解纲要制作成有声影片，此内容都是先天注解，没求道者可能有些难理解，有求道者大致没问题，但愿大家都能融会贯通，明心见性。大学之道，在明明德，在亲民，在止于至善，知止而后有定，定而后能静，静而后能安，安而后能虑，虑而后能得，物有本末，事有始终，知所先后，则近道矣。在字解剖，在一人土合成在字，土是西方净土所在，有一人化育园林，放下在东土，今至未会已有五万余年，生死轮回，余轮余望，忘记西方净土，不能归家认母，受尽至极辛苦，老母不忍，所以天道降世，唤醒元童回家，不可久留在东土。地球之所在，若不反不孝之罪。诗曰：在世九年六万秋，可惜无知不回头，枯骨如山轮回苦，今生有幸做法舟。灵山失散六万冬，三奇浩劫天道逢，千载难遇名师指，救度众生归真宗。感谢你的研读，下一集是明字解剖，欢迎你继续研读。